界变太快，怎么爱就为我失分爱。表达自己的幸福不需靠别人来定义。适逢情人节，金曲歌后蔡健雅推出浪漫情歌，让浪漫做主。 MV 找来凤小岳与假神模特儿大谈异次元恋爱。如果我们要幸福，谅解往日的漂浮。MV 中凤小岳对假神模特儿照顾得无微不至，不被外界异样眼光影响，带着他到处旅行，相当有爱，希望卸下负担，重组幸福定义。至于香港天后郑秀文久违的咪式情歌《影》也十分动听。若为爱生存才好，尽情冒险不顾代价，愿为爱经历繁嚣大时代的千变万化。歌曲音域极大，许多高低音起伏，转音边录音时，郑秀文心情非常激动。前阵子在节目上则谈及与许志安修复夫妻情感。我觉得如果你当中有爱，很多困难还是可以跨过的。感情是偏执的，越爱越是偏执的，相信你只是怕伤害我，是骗我，很爱过谁会舍得再被你提起是连名带姓。至于王子邱胜翊与邱雨辰兄弟合体带来情歌主曲致那些逝去的情人节，如果一个人也没关系，兄弟俩利用歌声来陪伴歌迷。TVBS 新闻，周玉凤、李玉涵，台北。请大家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